南山的在家必然被行篇，作为比丘大德尼斯大姐沙弥居士，大家早安。请翻开《贝兰本志》第261页。261页。第四章，食肉。在《梁高僧传》当中讲到，当时这个齐太远慧宝法师，那么他的族姓呢不晓得啊，平常他非常的用功，能够背诵200卷的这个经文，这个记忆力啊也算是非常好的，200卷。德业啊优于这个前面的人，当时啊都了知这个慧宝法师有强文博士啊。在其武平三年，他从并左向越这个地方去，到了哀州的时候呢，走错路了，他就行着这个路呢走到了山里面去。晚上啊就住在一个山岩之下，这个有一个处所，就好像有人居住一样啊，但是到处找找不到人，看不到人。这时候慧宝法师就到了房室里面去，端坐坐下来，往前面呢看，这个松树的上头横得枝啊悬挂了有这个磬，离地啊大概有一丈余，好，悬得很高，那个磬一丈余。一直到了晚上的二更的时候呢，就有一个人呢身穿着草衣就从外面来了，窟里头就这么说了，嘿，这当中怎么有俗气呢？他闻到这个味道是凡夫啊，俗气。这时候慧宝法师啊就记住说明，因为走错路了，到了这个山，在山来下来看了这个房子啊好像有人住啊，但是找不到人，所以啊就在这个地方坐下来，他就恭恭敬敬的温馨之后，就跟这一位长者共襄言意，就谈话。这个长者就问了慧宝法师说了，说现在是什么姓氏来统领这个国家呢？他就回答说，这个姓高，国号叫做齐，就是齐国，我们讲高阳，高欢呢，高阳他们所建的。这时候呢慧宝就问呢，说尊师啊，你住在山里头有多久的时间呢？他就回答说了，我是祸害的时候来到这山里头的，经过了很久了。那他就进一步说了，那长老你平常怎么用功啊，你有诵读什么经典吗？就慧宝他就仗势自己诵了200卷的经，那么颇以为啊自己很了不起的，
这时候呢，这个三生呢，这个长者就说了：“嘿，这修道人不应该这样的。你想要听什么经来，我送给你听呢。”他就说了：“我欢喜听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啊，没关系。”他就送了，少许的时间就送完了，哎，一下子就送完了，而且啊，诵读这个经典呐、啊。这个声音和谐畅达，不是一般世间所能够听闻的。他又请他呢送其他的经典，也都是这样啊，一下子就送完了。哦、这时候呢，慧宝就很惊讶了，赞叹说：“什么样的原因呢？这大部头的经文这么多，一下子就送完了。哦”你是用什么来送的？他就说了：“你是有做的心，我是无做的心。哦、有做的心，有造作的心，就是呢不能够离相啊，所以啊会行智行聚啊这么送的啊、哦。我是无作心啊，我融入这个法里头了，得无作的心。”他就开导啊，说：“夫忘怀一万物者，彼我自得矣。忘怀一万物者，啊、哦，那么彼我自得，就是能够呢，彼我融为一体的。啊、哦，在一切缘起法当中呢，不再执着的时候啊，就融入法性了，彼我自得。所以他是无著的心来诵这个经典的。”这时候呢，慧宝法师了知，哦，这非常特别，非常特别啊！就赶快啊，求哀啊，祈求啊，给我住在这里好不好？这个长老啊，三生啊，他就说了：“哎呀，不行不行，国中的力量在召唤着你呀、啊，哦，你怎么能够住得下呢？啊，赶快赶快，你这个烦恼都还没断呢、哦。”住在这里也没什么作用的，快！哎，国中的力量在召唤你呢，不行的。到了晚上啊，就老人就走了，走了一转眼间呢，哎，慧宝法师啊，他要寻哎他住的地方就看不到了，啊，很特别的，不知道啊，去处了，那找不到那个处所了。这时候呢，慧宝。才恍然大悟啊，自己就苛责自己啊，太娇慢了啊！我们呢、啊，这个记忆好，送了一些经好，还会是真的修行啊？哦，要挑拨烦恼、解门、邪门，还有个性啊，这个个性很要紧。挑拨烦恼，不要仗势啊！我送了很多经，我拜了很多佛啊，这也是很好啦，但是哦。烦恼没有调伏啊，就是不足的，哦，不足。所以修道人不要仗势自己啊，怎么样怎么样的哦，世间的才华也好，佛法当中啊，你的能力也好，这个都不算什么的，都是还是俗气很重啊，凡夫啊，啊凡夫，要跟圣道相应啊，把烦恼给断了，那才叫殊胜。所以啊，还是要往前进步啊。我们对这个法要恭敬心的，要恭敬心。用功的时候，对法的恭敬心。比如我们上课啊，时间到了，我们要提前到，不要人家已经开始了，匆匆忙忙从后面进来哈、哦。经常这样也不对的，就是都是表现我们对法的那个恭敬心。哦，对法的恭敬心，你对法有恭敬心，跟法才能相应的。没有就当学问啊，学一学，还是俗气很重啊。所以在修学佛法这一方面呢、啊，我们就是要解脱生死，要成就佛道。烦恼是应该要去对治、降伏、要弃除的哦。
这一些不好的习气毛病啊，都要好好改呀、啊，要好好改。好、哦，造的恶业太多了，将来啊往生就是障碍的，要好好改。趁着现在还没要往生啊，要赶快啊，啊还来得及啊，要赶快。所以啊，华是良药啊，我们要好好吃这一点药哦。所以啊，就是平常的时候啊，我们自己要多下功夫，好、哦、挑自己的烦恼，改变习气毛病啊，是一个修道人应该有的。那么第四章讲到这个失落，这讲到失落了、啊，这在我们悲川的佛法当中来讲的话，有一些人的知见，他会认为，啊，为什么要这样？人家南传国家都失落，哦，所以他不以为然呢、啊，他认为啊，吃个肉也没什么。这个观念呢是有待厘清的，有待厘清，所以这一节啊，感觉也是非常要紧，非常要紧的。所以我们讲啊，这个《在家悲凉别行篇》呢，每一章当中呢，其实都非常要紧。看了文字并没有什么，但是在修道当中呢，你的内心。修心法门呢、啊，你的内心当中有这一些的问题啊，啊、哦，佛是清净无染的，好、哦，我们呢不要有这种染污的情形，啊、哦，观念呢是必须要去厘清的啊、哦。这底下呢，失落中呢分为三节：一引大会小，第二引小即至。第三通尽诸物，第一引大乘呢而会这个小乘的说法、那么第一节引大会小，是超引诸力并名一若为事实，此是会前窍。内盘引从今日后不听弟子实肉观察，如子若想，夫失落者断大之种，水如空行，有命者怨，故不应时。广如彼说，经云：前令失落，为非四生之若，但现化而为度众生。恒思潮当中说到，说诸部力当中都说明了鱼肉是属于食食，就食中的饮食叫五正食，五种正食啊，就是饭、潮、干饭、鱼、肉，这五种五正食是食中的饮食，所以叫食食。那么此是会前教，这在获得一在私教当中来说的话，是因为啊获得教啊初开众生的根基啊还不够，用暂时的做法，暂时的做法，到后面呢讲到大乘了，大乘当中怎么还吃肉呢？大乘当中讲菩提心呢，慈悲心的、哦、吃肉不是跟我们的所发的这个愿心有所乖违吗、哦、所以说这是会前教，会气的会处的前面和刚刚开启的教化，因为众生的根基不成熟，方便所安立的。那么涅盘引，涅盘经当中说呢，从今日后，从今日之后呢，不听许弟子们在吃肉了。好，应当呢要观察吃肉，就如同吃自己儿子的肉，这一种的想心。好，
意思就是说呢，我们呢平常呢没有这样的概念呢，我们吃肉好像没什么，但是你要想，这个肉就是自己儿子的肉，你敢吃吗？哦，还有贪心啊，贪当中的味道是怎么的好吃啊？哦，其实就吃一些调味料了，调味料好吃啦，不是什么好吃，啊，是不应该在吃肉的。夫食肉者，夫是花语词，说吃肉的话呢，它会断大慈悲佛性的种子。那水陆空行，就水里头游的、陆地跑的、在虚空飞的众生呢，有命者愿呢，有生命的众生呢，都厌恨呢，因为你吃他的这个族人呢，杀害他的父母亲呢，就跟众生呢结很大的一个恶缘，所以啊，故不令食。所以啊，不使令呢来吃肉。广如比说，广汉如同涅盘经当中啊，佛陀的开示。那么经云则相法结于经当中的所讲的，是前令食肉，前面呢使令可以吃肉，这个肉是什么呢？未回四生之肉，意思不是。四生，四类众生的肉啊，胎卵湿化啊，但是呢，现化而佛陀所示现的化身的罢了，为了度化众生的情形。我们呢，在律上里面讲到啊，比丘因为啊贪啊，啊贪啊不肯布施啊，所以啊，亏负那个国家人呢的这个护持，因此啊，他就什么呢？他堕落当一个弱的山呢，弱的山，人民去砍那个山没得吃啊，砍那个山都是弱啊，一砍那个山都会叫的，哦，都会叫的。我们讲佛陀什么不可以现化？都可以现化，都可以变现的，哦，都可以变现。所以这个现化耳也没有什么可以怀疑的，佛是不思议的境界啊，啊，不思议的境界。我们说呢，《央揭摩罗经》里面呢，央揭摩罗受那个邪的师长的教化，叫他也去杀一千人啊，把那指头砍下来当一个幔啊挂在脖子上，才能够消他的罪业。他听师长的话，开始杀到999人。到时候要杀他的母亲呢，就世尊去了，他想，哎，这个沙门，跟着要杀这个沙门，就跟着佛陀的后面走，世尊就离他一段距离啊，跟着到七万金色去了，度化了，就讲了《央揭摩罗经》啊，到时候世尊就说了，哦，就说了，他的太太、他的母亲，那个都是我变化的。这世尊变化的那演一出戏啊，来教化开导那个道理，哦，所以我们就说佛什么不能变化，都可以变化的，我们看的就是一个真实的境界，但是是现化的，咳咳，是现化的。所以这个若当时的就是世尊所示现化身的罢了，为了度化众生，一般人对这个观念呢，啊，他是没办法改变过来。为什么？他眼睛呢一张纸就看不过去了，哦，他的境界就是一个很粗俗的境界的，他没办法想那个不可思议的境界，所以他没办法相信啊。哦，但我们要多看经典，我们就知道很多的都是世尊变化的，在教化众生啊。哦，再来支持世音支持记解释说呢，初引涅盘自短中二，初是前会教涅盘下，次引后自断。文分成两段了，
哦，这个是最初，因为啊，在文里面呢，它有第一节当中呢，哦，它有两个段落，三个段落，三个段落，所以这第一段呢，就是引涅盘自断，后面是引楞伽经，只是它的过患，最初这一段呢，是引涅盘经来自断，不可以吃肉。文当中呢，分为两个段落，这一出是浅会教，只是前面呢，这个遗漏是属于晦气的教化，晦处的教化。涅盘之下呢，是其次引后自断，引后面的涅盘经自断，不可以再吃肉了。而前虽断如楞伽等，但通知其过，涅盘中穷，正为开慧，故特引之出如来性品。而前这在这之前，虽然呢，佛陀也自断，断不可以吃肉，如同楞伽经当中呢，等等，就等于其他的经典里面所讲，但是笼统来指示呢。吃肉的过患，而到了后边的涅盘经，世尊临入涅盘的时候，是中穷，是最后穷究的根本，教化的根本，正是属于啊开慧啊，开山前而会一时教，所以特别引涅盘经所说明的。出如来性品，涅盘经当中的如来性品里面所讲，出隐晦前文三，出二句立志，次一句教观验。出这一处引经，引涅盘经会前面食肉的文里头有三个段落。这一出两字两句呢，是建立这个制定制法。从今日后不听弟子食肉，这是建立制法。其次一句呢，就是观察如止肉相，这是教导要修观厌离。经云：如夫妻二人共习一止，同行旷野。险难良境，杀子而死，垂泪而生，孙呢？垂泪而孙也可以通餐，食用啊，不得滋味。今若观一切众生肉，如子之肉，作是想食，必不贪食。在《涅盘经》当中讲到，就如同有夫妻两个人，他们共同。带着一位小孩同行在旷野当中，那么在旷野当中呢，遇到了险难这个路粮也吃完了，吃完了没得吃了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呢，小孩非常的孝顺他想，父母亲没东西可以吃死了太悲哀了，那我想。就是自己牺牲自己的生命以我的肉给父母亲来吃喽。这个父母亲就不行不行，这儿子非常的孝顺就自己杀害自己自杀的，把这个身体贡献出来给父母吃了，这里讲杀子而死，其实他自杀了，这时候呢，父母亲为了要到。经过旷野到另外一个地方没办法，所以呢，垂泪而生呢，垂泪而生，就是掉着眼泪吃这个儿子的肉，但是呢，决定不会有滋味的苦啊。现在假使观察一切众生的肉，就如同儿子的肉一样，就是这样的观想的时候呢，必定不再贪吃众生肉了。这个就非常好用世尊呢是一切智人教导这个方法，这样想就不会贪
哦，这个肉有多好吃？就是鹅子的肉，还有什么好吃的？好，就不再贪吃了。夫下，夫之下，夫食肉者之下，是第三段显示他的过患。大慈是佛性，即以己他断佛种故。食肉者断大慈种。这大慈悲心呢，是佛的心啊，佛就是要拔苦以乐啊，使一切众生呢能够成就无上菩提、大般涅槃，这是大慈心呢，拔苦以乐的心就是佛的心。吃肉的话，那么对于自己以及他人这个众生，就断成佛的种性了，这个种子，哦。也就是说呢，本来他好端端的有生命，他会修行，会成佛啊。这身体就好像一个种子一样嘛，修道的法器呀。你要随便的杀害他呢，让他不得修行啊，解脱生死啊，离苦得乐的，成就佛道。第一，这是呢对众生来讲损害呀，对自己来说啊，这一念的杀心呢，就破坏了大慈悲心的佛性的种子。所以啊，自他即损啊。谁若空行者，己处涉物，成犬飞走，无所不所。今失落者，有害彼命，即彼焉愁。谁若空行的意思啊，就是己出触手来收摄所有的众生之类，水中游的、路上跑的、虚空飞的，哈。那么，沉潜水中、挥空、路走，无所不收，所有众生类都收拾在里头。现在呢，吃肉的人由于杀害啊，他的生命啊，也就是他的冤家仇人呐、啊，冤家仇人，杀害他的父母，杀害他的小孩，就是这个众生之类的冤家仇人，造的业可重啊。经营之下，经营乾陵石肉等等的，是引结前文引经来判解前面之文，一张前脚无足过故，是生胎卵湿化，经营未度众生故，是显石肉而食不食。这是想要来彰显前面的方便教，吃肉是没有过患，都是事先化身的。好，那事生就是胎卵湿化，经上说呢，像我结义经里面这么讲，为了度化众生的缘故啊，事先吃肉，而实际上是不吃的，是化现的，化现的。大乘法当中呢，很强调这个杀，菩萨戒，杀戒在前面啊、哦。那么成佛，你杀害众生呢是最大的障碍啊，嗔啊啊、哦。那么声闻戒以淫戒排在第一啊，因为啊他求的现身当中能够啊解脱三界的生死，障道的根源就是淫啊、哦，障碍大慈悲心呢就是杀。破坏大慈悲心，所以修学大乘法，总结的来说，前面是方便教，到最后面，所有教法都是为了成佛所安立的。每一个众生都有佛性啊，都可以成佛，所以啊，不吃为是啊，不吃为是。接着呢，底下的四朝序云。楞伽云：有无量因缘，不应食肉，类说四种。一者，一切众生无始以来常为六亲，以亲想故，不应食肉。二，胡果人麻土者杂麦故。三，不净气氛所生长故。四，众生闻气息声不故。五，令修行者慈心不生故。六，
还以所习秀慧不敬，无善名称故。七，令咒术不成就故。八，以食肉践行其志，以软胃着故。九，诸天所弃多噩梦，虎狼闻祥故。十，有十种种肉，遂但人肉故，如甘竹王经所。恒思潮接着又说，楞伽引引楞伽经里面的文，佛陀告诉呢大慧菩萨说，大慧有无量的因缘，不应该啊吃肉的，不可以吃肉，有很多很多无量的因缘，那一说十种，把它说是简略来说的话，十种。第一，一切众生无始以来常为六情，以亲想故不应食肉。说一切众生从无始劫以来啊，常为六情，经常作为六亲眷属啊，得到了高僧啊，看着人家娶媳妇啊，就去了，就跟他讲啊，是儿孙娶阿嬷，娶婆婆，那阿嬷娶他的奶奶，那么这个亲人呢、啊、过去的亲人，这个猪羊啊坐上坐在那个桌子上坐，那些就是过去的猪啊羊啊，那么六亲啊锅里煮，六亲眷属就是锅里的那一些众生肉啊看来就是众生的颠倒轮回，颠倒轮回。所以说一切众生呢，从无始劫以来啊，常为六亲的眷属，以亲想故，以亲人想，都是自己的亲人啊，你吃肉就是吃自己的亲人那就会非常的悲哀啊，说不应该吃肉的，不应该吃肉。所以菩萨戒里面呢，世尊以现念的境界告诉我们，一切男子是我父，一切女人是我母，我生生无不从之受生，故六道众生皆是我父母啊。所以啊，杀众生的命，食众生的肉，就是杀父母亲的生命，食用父母亲的肉啊，所以要犯逆罪嘞。因此呢，这是第一点呢，很要紧啊。从呢缘起的角度来说呢，常为六亲，以亲想故，不应该吃肉。第二呢，胡果人马屠者宰卖骨啊，狐狸的肉、果的肉、人的肉、马的肉，屠者宰卖搞不好今天没有肉，拿其他的肉啊，充当什么肉来卖的你要吃到自己的同类的人的肉，那不是很可怕的事所以不应该吃肉。第三，不净气氛所生长故，是畜生的精血所成的不净的气氛，就是精血，畜生的精血所成就的所以不应该吃这个肉不清净的。第四呢，众生闻气息生不顾众生呢嗅闻到你身上的气味啊，你吃肉吃多了就改变了这身体的味道，所以啊一闻到这个味道啊，都升起恐怖的心像瞻头楼啊杀者我看到都惊叫跑了第五，令修行者慈心不生过，所以修行的人慈悲心呢、不能够升起的缘故经上说啊，断大慈悲佛性种子。第六，还以所习，是还乎一次的人所习的秀慧啊不清净，没有善名称的缘故，所以不应该吃肉。第七，使令呢这个吃肉的时候咒术不能够成就的缘故，所以不应该吃肉。
第八，以食众生肉啊，所以见行起识。看到畜生啊，就想只要吃一口他的肉，不知道多好啊！也贪婪畏着的缘故啊，要是临终的时候起这个念头，就糟糕了啊！堕落，没有怀疑的。再来呢，第九，诸天所忌，多噩梦，苦难闻香故。吃肉啊，这诸天呢所抛弃的、舍弃啊，不来守护你呢，因为不学习善法，所以啊，就有很多的噩梦，很多噩梦。老虎这个野狼啊，你到山里面去啊，它嗅闻到你身上的味道，这个畜生的味道啊，就被吃了，所以闻香啊，闻这个畜生的气味啊，就被吃了。那么地食有十种种肉，由于食用种种的肉呢，所以啊，就啖食这人肉。如《班竹王经》当中所讲的，班竹王后面呢，记文当中会引出来说，我们看知识记的解释。二，引楞伽释过，引楞伽经呢，那只是吃肉的过患。在楞伽经当中呢，列出有十种过，最需观察，最需要好好的来加以观察的。初，恐食男父母成恶逆故，幻往经营，一切男女皆是我父母，我生生无不从之受生，而杀而食者，即杀我父母是也。这一处说一切众生无始以来常为六亲呢、那么就恐怕呢食啖父母的肉、就成为恶业啊，逆罪哦，恶逆不孝的情形啊。所以啊，《幻往经》当中说，一切男女都是我过去的父母亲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生生每一生每一生，没有不从父母的因缘而脱胎转世的。而杀而食者，而杀害他啊，杀他的命啊，吃他的肉，就是杀自己啊，父母亲的命，食父母亲的肉是也。对，这个是要好好的去想的，好好的想。再来呢，第二，恐食其同类啊，非人心也。第二是胡果人马屠者杂麦故，这个屠胡啊杂麦，恐怕呢吃到同类，就是人的肉啊，那就没有人心呢、没有仁慈的心。这个人呢，我们平常这个人就是这个人，没有人心的就没有资格当人呐、这仁者仁也，就仁慈的心。再来第三呢，为禽畜交合精血所成，不净气氛所生长的缘故，意思就是说禽畜交合精血所成就的啊，是腥膻呢污秽的东西啊，自纳于口，那么身可恶也。自己放在口里头啊，这深深可令人厌恶的。逝者有多啖肉，益其血气啊，众生闻之，知是杀者。这个第四，众生闻气，牺牲不顾。就是说呢，由于多多的食啖种种的肉呢，吃多了就改易他的血气啊，身上啊就有那个畜生的味道哦，所以其他的众生呢，嗅闻到的时候呢，了知哦，这个专门吃众生肉的，杀众生命的杀者。再来第五，即涅槃所谓断大痴种也。第五，令修行者慈行不生故，也就是涅槃经当中所讲的
断大慈悲佛性种子。第六，六种由是依之不净者所为，故有施干无善名称。这怀疑所习修慧不净，无善名称故。这第六当中呢，由于是愚痴不清净的人所作为的，所以啊，有十善众生肉就没有善好的名称啊。再来第七，为后持咒术，必须精洁，上界昏心，何况弱时？这第七是令咒术不成就故，意思是说，或者持这个咒术。持这个咒术，它必须当中的要求必须要精纯，要清洁的，要非常精纯洁净。那么尚且戒，戒指这个昏秀的五心，何况是弱时呢？再来第八。为还于处行，即是还于处行，即是其位故。对，八呢，以时若渐行起事，依然未着故。意思是说，凡是遇到啊畜生之类畜行啊，畜生的形象呢，就畜生之类啊，一看到啊，他就思想哦，他是什么味道的啊？要吃一口多好的哦，这个。这种情形啊，欣喜在阿赖耶识里面啊，以后怎么会到好的地方去呢？再来，九中三过，天宝清净，所以舍弃，不惜善法，故多噩梦，身同畜气，故为虎狼所食。第九当中呢，有三点过是诸天所弃，是第一个，天的果报是清净的。所以你吃肉啊，不好，不清净啊，所以舍弃，不来守护你的，再来多噩梦，就是呢，你不修学善法，不虚学善法，所以啊，多噩梦，经常会做噩梦的。再来呢，是这个身同畜气，虎狼闻香故啊，就身体啊，就同于畜生的味道啊。所以啊，被这个虎狼所吞食了。那么十位由此相因遂断同类，第十由十种种肉遂断人肉故，意思是说，由于吃肉相因连带的，吃肉的因缘连带的呢，所以啊，也断食这个同类人肉的情形。那么如班竹王经呢，这个班竹王者，其父游猎至山，染狮子而生，人形班竹，获少王位，一日长善者切肉，求得小鹅肉以充之，王杰魏书呢因此常供，杀害既多，众议杀王，王变为灰形罗刹，蛇年中呢常食人肉。这个班竹王的情形，就是他的父亲呢，游行打猎啊，到了山上去，跟这个狮子啊交过而生下的，这个人形的班竹，后来啊把他带回啊到王宫去啊抚养，就绍继这个王位啊，绍继王位。那么一日啊，长善者就长理这个厨房的人啊。我们讲现在就是厨房里面的点奏后切肉啦，那么就到外面去求嘛，没有肉到外面求，求着小孩子的肉来充当，就煮一煮送上去给国王吃了。这班竹王吃了之后感觉这个味道非常的特别啊，因此就赐令了要经常供养这样的肉。这个长出的人呢，没办法，就到外面去啊，经常去求那个小孩子的肉，这样呢，就产生一个问题啊，
就有杀害的事情。就杀害既然多了，天天要吃嘛，杀害就多了。哦，到后面的这人民啊，就起来反抗了。众人想要杀这个班族王，这时候班族王就变为灰形罗刹啊，吃肉久了就变罗刹鬼了。啊，十二年当中呢，就常食人肉。好，接着我们再看底下一段，四朝续云。今有凡鱼都是猪肉，最终之大物过于此，故屠者贩卖，但为食肉之人，必如食者亦如屠杀，故此食者同屠造业，沾杀生恨，可不戒乎？恒世昭接着右手说，现在有凡夫鱼池的人，大多啊贪吃啊种种的肉。那么罪过当中呢，最大的情形没有超过这个了，食众生肉啊。所以屠者能够贩卖，但是因为有吃肉的人啊，他会杀，就是因为你喜欢吃吗？必定啊，没有吃肉的人，自然呢，他们呢也不会去屠杀了，因为他屠杀了不要卖给谁啊？哦，故知食者同屠造业，因此我们可以了知啊，吃肉的人就相同于屠户啊，造这个杀生业的，沾染杀生之恨的。啊，你是间接杀生，你没有亲手杀，但是你就是要吃吗？就有叫人杀的意义在里头啊。啊，可不戒乎？可不好好的警戒惕戒嘛。哦，这个故知食者同屠造业，我们看呢这个补充资料的第十七页，接触啊，引楞伽经，楞伽经里面这么说为利杀众生，以财往诸肉，那恶计是恶业，使堕教乎欲，若无交想求，则无三净肉，彼会无因由，是故不应食。为利杀众生，屠户为了利润呢而杀害众生，以财往猪肉，这一些啊抓禽兽的人呢，因为啊需要这一些财物，他就在山上啊张设网罗，哦，来抓种种的众生呢。这个猪肉就代表众生，很多的众生。恶计是恶业，这两种都是属于恶业啊，死堕教乎欲，死了要堕于教唤地狱啊，啊，教唤地狱。若无交想求，假使没有交想求，哦，什么交想求？人们都知道啊，杀的人呢，啊，这是不好的，而不知道呢，买的人呢，啊，买肉的人，啊，也是不好的。我假使不买肉，他还要去需要去杀害众生吗？啊，所以说呢，虽然说不见杀，不闻杀，不怀疑为我来杀，而实际上是因为我需要买肉，哦，所以啊有叫他杀的情形。所以第一个叫就是若无教，就是教导人家杀生，想就是自己想要吃肉，哦，这是啊买肉的人这一方面的求，就屠户啊当中要求那个利润，啊，就是因缘嘛，就结合起来，杀生的事情就成就了，啊，这难道没有因缘而有的吗？所以说，若无教想求，啊，买肉人教他杀，他想要吃肉，
那么卖肉屠户啊，想要求这个利润呢、啊，没有这两者的因缘呢、啊，则无三净肉，没有所谓的三净肉啊。这实际上没有什么三净肉，就是杀生得来的，就因为你想吃吗？啊，那彼非无因有，是故不应食。这个肉不是没有因缘呢、啊，没有因而有了，忽然有肉了，不是，都有杀生所得的，因此之故啊，不应该吃肉的，这是恶业啊，嗯，恶业。华严经菩萨戒本书里面说呢，肉会自然生，皆有断命德，若人不断肉啊，是即解命贼。肉不是自然生长出来的，都是由断众生的生命所获得的。所以啊，一个人假使没有断绝吃肉的话，那么他呢，也就是劫夺众生生命的道劫了。所以啊，不应该吃肉的。以上呢，第一节啊、哦、就说过，接着呢，第二节引小机智，引小乘有机智，不可以吃肉的开示的啊。世朝云，生其云。若为比丘杀者，一切七种不应食，乃至为优婆夷杀，七种不食亦有。恒世朝当中，先祖云生其力，摩诃生其力里面所讲的，假使为比丘而杀生的话、哦、那么一切七种弟子都不应该吃的，这众生的都不可以吃，乃至是为了优婆夷而杀这个众生其他的肉啊，其他的七种弟子也都不应该吃的，道理都是相同的。所以在声闻力当中，这个道理也就是遮止啊，不可以吃肉的，不可以吃肉。再来，知持是云，知持即解释说呢，初引生其极致，为一种杀而至七种者，以同斩和解亦所通故。最初引生其力极致，七种当中为一种而杀的话，而至现七种弟子都不应该吃。啊、哦，这种情形是因为七众弟子是共同沾上佛戒，就是都是受持佛的戒法、哦、就是佛弟子心意是相通的、相通。比利得食三种净肉，为不见不闻不疑为我故杀者，是指虽因得食还同尽断了。神奇力当中讲的可以吃三种净肉，意思是说不见杀、不闻杀、不怀疑为我的缘故而杀害的、哦、但是呢前面这样遮止啊，因此我们可以了知，虽然说可以吃三净肉，但是相同还是尽断的、哦、尽断。下引四分，之下引四分力，其意亦明，这一种的意思就更加明显了、哦、更加明显。好，接着第二段，世朝续云，今邪戒者都不食之，以中国大乘僧同力，有些大乘愚者用酒肉为解行解，则大小恶教不收，自入徒儿、行内，天魔外道尚不食酒肉，此乃阎罗之降力耳。恒世朝接着说，说今时学界的人呢、啊，大多都是不吃这个肉的，以中国就是印度的大乘僧、那么同力
相同是一样的。那么有学习效法大乘语者，大乘语啊，就是学语的呢，哦，实际上没有真实的德行啊，所以啊，他用酒肉为行解，啊，以喝酒吃肉为他的行解，哦，酒肉穿肠过，活在心中坐，讲得很好听啦，啊，他要能够像祭奠啊、禅师这样啊。死的一吃下去，活的吐出来，他就可以吃。哦，这个呢，就是没有真实的德行啊。这种情形是大小恶脚不熟，大乘、小乘这两种教门啊，都不收摄的。哦，不收摄啊，不收摄，它属于什么呢？那就自然入仪啊，徒儿、徒夫啊，行列之内的啊，天魔外道啊，尚且都不吃这个酒肉的啊，所以啊，喝酒吃肉的呢，这只是啊，这个阎罗王的降力罢了，这个夜叉啊，鬼族。我们看呢，知识记解释说，次学往时，这第二段呢是呵斥学者无往于当世。那文分成两段，彻夜愁名学界，说明学界的人，中国学大乘者，皆依幻往、楞伽、涅槃等智，既修大行，持戒为先，安有大乘呢？方行杀戮。是中国学习啊，这大乘佛法的，都是依《幻往经》《楞伽经》《涅槃经》等等这些大乘经典的制定啊。哦，既然呢修习啊大乘之行嘛，那就以慈悲利济众生为先哦。怎么有学习大乘之法？啊，正行杀戮众生的事情，哦，那都太不相应了。有之下，有学大乘语者之下，是第二段，指挥破斥的前行。行为为之无耻，且为直直不移，恶教不守者，以大小计智，缓不依行，教守不备故。教纪不备，非佛弟子无耻好杀，一路徒行。这个以酒肉为行解，这个行就是为之无耻，这么做啊，一点也没有羞耻心呢，啊。那么为解的情形，就执着吃肉也没什么共识啊，内心也没有怀疑的。底下那个逗号改成句号啊，恶教不守者，大小恶教不收摄的意思，以大乘小乘呢都制止的缘故啊，而缓不依行，相反于啊大小恶教啊不依教奉行啊，那么教法就没有办法加倍他呢，所不加倍的。那么这大小恶教啊，既然没有加倍啊，那他就不是佛弟子啊，哦，不是佛弟子，加倍他就是他能够依教奉行啊，哦，他是大乘学者，这是小乘学者，这个大小恶乘呢都叫你不可以了，啊，你还相反这样做，当然就不是大小恶教的人了，啊，就是不是佛弟子。无慈心而好杀生呢，一应落于徒儿的行列当中去了。天魔宝圣静音所克，外道苦行孙风，也可以讲参风智恶等。天魔果报殊胜，这是颇寻，他是呢在他化自在天的。哦，住的层次还蛮高的，在意见的顶天哦，他自在天哦。那么他是静音所克啊，
过去生呢，因地当中吃一天的八关斋戒啊，所成就的感得的外道啊，修苦行哦，参风自恶，喝西北风啊，哦，外道有福气的哦，还有自恶不吃的。当时世尊在苦行林里面呢、啊，有很多的外道啊，在里面修行，有一天不吃饭，两天不吃，三天不吃，哦，七天，才吃一次的，哦，世尊是每天吃一麻一麦，哦，那这一些自恶的，就是自恶不吃的，这、就是外道的苦行啊，故吃淡肉，味及魔坏。阎罗降力啊，性是同伦降力啊，为夜叉鬼族之类、所以啊，我们可以了知啊，吃肉的还不及啊天魔外道呢、那么阎罗的降力呢，性是同伦，实在啊、是他的同类啊、是他的同类，这个降力啊，意思是说、夜叉鬼族之类的。接着我们再看着翻过来，世朝训云，世文云，若此杀者，行十二业，为我故杀，乃至大事处若不得食之，以半句来者，心无定主故，今徒者通杀，则依教无肉可食，正断食肉也。立云，若此十善，彼终不为我故断众生命，如此应时准此，何由得若而淡？书例当中讲到，假使这个杀者，这个杀的人呢、啊，他是行十二业，为了我的缘故啊而杀众生，乃至于、在大祭祀处，人家祭祀祖先的地方啊，大祭祀之处，这些的肉啊都不可以吃的。可以请底下讲说，以半句来者，心无定主故。什么叫半句？在律上里面叫半句、半句啊，就句就是饮食啊。因为啊，去办理这一些饮食，记住这一些饮食来的人呢、他内心当中没有决定、以谁为主人，没有，他是普遍的为这一些人来做的、说今徒者通杀，现在屠夫呢，他心是为了吃肉的人而来杀害的，就你来买肉嘛，我要应付你啊，所以他是为要吃肉的人来杀这个众生的，那这样呢，依教是没有肉可以吃的，就是为你故杀吗？正是断绝食肉啊，是释文经里面的、所讲律允例文当中又说了，假使他是受持十善业的，这是十善业的善人呢、他终究呢不会为了我的缘故而去断众生命呢、那他假使有肉来布施我的话，如此就应该可以吃。那行十善业的怎么哪里来的肉呢？说准此。何以由得若而淡呢、他就不会杀众生命啊，不会吃众生肉啊，怎么有肉呢？准此，根据这个道理啊，何有因由啊可以得到众生肉而来食用呢？他就不可以吃的意思了。知持是云，知持记解释说呢，三显四分密端中，出名自断，为我大事恶皆不净。这第三段当中是显示四分律密断不可以吃肉的。文当中呢分成两个段落，最初说明自断不可以吃肉，为了我的缘故或者是在大祭祀处的肉，这两种都是不清净，都不可以吃的。今下显意啊，今徒者通杀，就显示他的意思啊，就通过为你们来杀的都不可以吃。
其次一个段落说明开吃的情形，开宴可以食用的情形。前以肉者，悉行食膳。前面呢，给予布施给你肉的人，他必须要是行施善业的人。好，岂有行施善者而有肉也？故云何由得肉等？怎么有施善业的人呢？他有这个肉可以供养你呢？他都不杀众生的。哦，所以说呢，有什么因由可以得到这个肉、众生肉来吃呢？哦，就是没有那个因缘了，也就自断了。不可以吃这个肉的。这大乘、小乘当中呢，都有自断的情形。好，第三节通尽诸物，总通尽止，还有其他很多很多的众生啊，东西啊也都不可以吃的。四朝云，楞伽云，酒、肉、葱、蒜、酒蟹之属。悉不常止，楞伽经当中讲到，酒、肉、葱、蒜、酒、蟹，这些五辛的东西呀，包含酒跟肉五辛的东西，这些东西都不可以，常止就吃，常食。四十记啊，解释说呢，说酒肉兼五辛，闻且心取，或谓阿魏，或云自由心取，根如萝卜。四十记解释说呢，酒肉还有兼带啊，五辛都不可以吃，闻当中呢缺少的心取，心取或者叫做阿魏啊，或者说呢。自有心取这个东西，那个心取它的根呢，就如同萝卜一样的，根据啊，唐洛阳往吉寺慧日法师传里头讲到，说心取呢，梵语当中讲心取是稍稍有一点呢不正确的，正是应该念叫做行具。身形的形，具足的具，形具啊。那个一国不欠，其他的国土当中呢，没有看到这个东西。那么慧日三藏啊，从印度回来，经过了新疆这个地方，到了于田国，就现在新疆的和田，新疆的和田玉啊，非常的出名哈，非常温润哈。这个就是于田，古时候的那个于田西域哦，新疆是属于西域的哈。就于田国，就和田这个地方，才看到这个形具，就是星具。它的根很粗，就如同细的蛮青，就是萝卜。像细的萝卜的根，细的萝卜一样哈，根呢是白色的，但是呢它的味道非常的臭，跟那个蒜的味道一样。这个于田国的人呢，种这个心取啊，就取它的根来食用的。当时呢，从印度回来经过于田的时候是冬天呢，所以。到那个地方去啊，看不到有枝叶，都掉了，掉了，所以就没有讲那个叶，就讲那个根呢、根像萝卜一样的。在蒜，音呢是蒜，韭发音是韭，韭菜呀、蟹就服务切换，并是荤菜也。《梵网经》当中说呢，一切食中不得食，一切所有的饮食当中，你掺杂五辛呢，也都不可以吃的，不可以吃。这个辛菜啊，在修道来讲是障道的。《楞严经》里面讲，熟食发饮，生淡增嗔啊增慧。如是世界啊，实行之人，众人先说食不惊，十方天仙，贤其秀慧，显皆厌离。
诸恶鬼等因彼十次呢，存视其存闻，常以鬼住，忽得日消，长无力等。楞严经当中讲到，这五种新菜啊，熟食，煮熟了来吃，增长淫欲心，因为壮肝火。生了吃呢，增长这个嗔恚心，因为动肝气。如是呢，世界啊，吃五心的人呢、啊，纵然他能够先说三藏色不坚哦，哦，那讲经讲得很好哦，但是他吃这个五心呢、啊，十方天仙啊，纵然哎想要来听他说法呢，但是因为嫌弃他口气秀慧啊、哦，险些远离的都离开了，善神不护吗？接着什么呢？诸恶鬼神哦。这一些呢，鬼神啊，因彼十次，因为他吃这个五心啊，接着呢，就在他的，舔他的这个唇呢、啊，嘴唇，啊、哦，四级唇吻就舔他的嘴唇，那经常跟鬼啊在一起啊，福德日消，一天一天的消磨呢，增长没有利益的事情，那就很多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产生了。都是因为这个恶鬼在旁边呢、啊，扰乱呢、啊，干扰的情形。哦，这是一个很不好的修道人呢、啊。善神不能拥护你，再来就是倒霉的事情，也奇奇怪怪的事情就出现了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我们看呢，补充资料的第十七页啊。哦，这酒肉葱蒜这个地方，酒肉葱蒜蛋也不能吃啊，在立上里面破卵换杀戒啊。但是啊，你要说啊，这个不是受精的卵，那也是前面所讲是不净的气温所成就的。好、哦，虽然呢没有杀生，也是垢秽不净啊，蛋啊就是肉啦、啊。蛋就是肉了，你要吃肉，它没有生命体，那肉也没有生命的。哎，这里面呢、啊、讲这个《隋唐纪事》哈、哦，里面所讲的北周武帝，这个是破坏佛法的哈、哦。那么好食这个鸡卵呢、啊，当时有一位啊，名叫做拔虎的人。为他兼善施矣，为兼善施矣，就是掌厨房的人，有宠，得王的宠爱啊。哦、那么到了隋文帝的时候呢，尤为兼善哦，还是一样啊，掌厨房的啊、哦。这个隋朝啊，统一中国嘛，结束了南北朝分裂的情形啊、哦。开皇八年，暴死，忽然之间暴毙死亡呢。因为啊，胸前还有一点温度啊，就没有马上跟他入殓的哈、哦。那过三日之后，忽然醒来了，啊、哦，呼熟就忽然醒过来，他就说了：“我想要面见至尊啊，就隋文帝，为武帝啊来传说啊他的事情。”哦，这个文帝啊知道这个情形，就召唤他进去。与人互之入，与人就抬轿的人哈，背着他进去见这个文帝，啊，就说呢被啊，就说他呢，被射魂被射到冥府去的情形，就见到了周武帝啊，先在那个地方，冥王就问呢，问我说。你为武帝做这个饮食吗？他共同一共啊吃了多少白团呢？啊，予以不知白团为何物啊？啊，我听了之后不晓得什么叫白团呢？白团是什么？左右啊就以这个鸡卵对回应，白团就是鸡卵呐、啊，好、哦。以往然不知其数，我也往然不晓得他吃了多少的蛋。这个王啊，明王啊就说了，说这个人啊已经不能记得到底这个武帝吃了多少，
当须吃出之啊，应当必须要出之，就要来刑罚他啊。这时候刑罚这个武帝啊，这时候武帝啊惨然不乐，听到这个话哦，心里面呢就有苦受了。忽见庭前有铁床，忽然看到庭前有铁床哦，以及役卒数十人。当时武帝啊，忽然之间呢，看到自己就躺在这个铁床上面了，哦，见这个役卒啊以铁梁压这个武帝啊，两边的肋骨呢都裂开了，有无数的这个鸡子啊蹦出跳出来，啊，鳄鱼床起，鳄鱼床起就是呢。忽然之间呢，哇，跟床起的就都是鸡子，嗯。而这个武帝啊，就感觉非常的痛苦啊，啊，呼吾告曰，就叫这个拔虎这个人，就告诉他说了，既以大隋天子啊，所有仓库邑帛，昔年亦无储蓄吗？我今呢，为灭活法寺啊，受极大苦，可速为我做工的。寄托我语啊，给这个大隋天子，啊，所有仓库的邑帛，啊，这昔年过去啊，也是我所储蓄下来的，哦，那我现在为了灭这个活法的事情，现在到地狱当中受极大的痛苦啊，可速速的为我来做功德，帮我啊解除这个苦难呐，啊，哦，于是呢。这个隋文帝啊，听到这个情况，就下这个诏书，使令天下的人，啊，国里面的人，每一个人各出一钱，各出一钱，啊，那么为啊这个北周武帝啊做功德，做功德啊，以资助他的冥府，嗯，并且命啊录其事，把这个事情记录下来，在史书上头。这是隋唐纪事里面所讲的哈，哦，所以啊，不要贪吃这个众生的东西啊，哦，众生的这不对的。小注的这个文我们看一下啊，哦，把这个把它讲完哈。又，哦，者南山立中严禁禅衣，严格禁止使用禅师做的衣，这杀生无数的哈，哦。那么如密。为开重病，开启重病的因缘，不许折饮，不可以，不允许随意的饮用的。如南山先祖的《四门章胡仪》当中讲到，求毒姜炉，结封贼命啊，折命啊，折命，这念折，它有两个音呢，折就是窃盗啊，窃盗，念折。则命过之大大者，无业残衣啊，彼乎徒累之众啊，万计备之。诸文自还，今不闻饮啊。南山先祖的《四门章胡仪》当中讲到，求毒，毒就是小牛，囚禁小牛而其那个母牛的奶，这个奴啊。就把那小牛本来要吃的把它抢过来人来吃了，哦，还有呢这个劫轰抢劫的蜜蜂则就是盗窃它的蜜啊，这个都不好的，不对。过之大者无业残衣啊，罪过当中最重大的没有超过啊蚕丝作衣，哦，因为啊你要抽那个丝啊，不能等那个里面的蛹啊变成灰蛾，把那个茧啊摇破飞出来了，哦，一摇破了就断了，丝就断了，哦，那作用就不好了。所以啊，就等它还没有等它变成蛾啊，要把它煮死，在水里面把它煮死之后才抽那个丝，就是一条而已，哦，它才能够做东西的。所以啊，这个就杀生非常的多，所以说。罪过当中最重大的没有超过蚕丝作衣，蚕丝的制品都是不可以用的，不单衣啊、棉被啊、蚕丝被等等都不可以用，不可以用。比乎啊，
这个忽然是一个语助词哈，这要比喻这个徒类杀生的这个量来讲的话，以万计更倍之，以万来计算更加倍啊，就是啊杀生非常的多啊。禅呢，啊禅师做的，在历山里面呢、啊，人家布置这个东西啊，要把它剪坏、剪碎了，然后呢，喝喝泥巴。以前的房子是用泥巴涂墙壁的，拿那个东西去涂墙壁，哦，不可以用的，因为它杀生太重了，不可以用。诸文字繁，诸文呢这一些的文字啊，字为繁多，这个地方呢就不加以尾细的引用出来，哦，大概要这样讲，我们能够了解哈。哦上来立智慧法中第四章实若章见，好，好，我们呢，今天的时间也差不多，好，向下文长贵来日回向。